这里是牙签街。我现在是在河南省许昌市，这里是许昌市的曹城墙服务景区，前面是一个高十米的汉白玉牌坊，上面有四个大字：城墙福源。在牌坊的两边有两个石狮，左边右边各一个。过了牌坊以后，这边就是曹操的花岗岩雕像。眼前的这座雕像是目前国内最大的一座曹操雕塑，是由中央美院设计制作而成，高6.95米，基座1.5米高，像身重量接近200吨。这里就是景区的入口，大门上面有城墙府三个字，右手边就是售票的地方，这里的票价是40元，需要扫健康码还有佩戴口罩才可以入园。这边需要说一下，就是在网上购买的门票也要在这个窗口换成纸质的门票才能进入。进入景区以后，现在看到的建筑就是望楼，这边的望楼有两座，楼高有10多米，是仿古代兵营瞭望台而建。这是另一座望楼。在两座望楼中间是大型浮雕观沧海，画面中只见沧海横流，风高浪急，一人傲立于海边巨石上，这应该就是按照曹操的观沧海的诗意而创作的。公元207年，曹操北征乌桓得胜回师途中，行军到海边，途径皆石山时登山观海后而创作的。前面的建筑叫做迎贤堂，在古时迎贤堂是曹操招贤纳士、会见文臣武将的场所。现在里面陈列着众多反映曹操人才理念和求贤措施的图片、壁画及文字资料。正前方就是曹操当年发布的政令《求贤令》。前面就是议事厅。议事厅是曹操商议军国大政、谋划作战部署之地。现在这里陈列内容主要反映曹操戎马生涯及精彩的用兵艺术。现在看到的就是一组曹操与大臣议事场景的硅胶塑像。前面就是赋诗楼，可以，谢谢。赋诗楼是曹氏父子款待宾朋、登高吟唱的楼阁式建筑。现在里面陈列内容主要是介绍曹府人物及日常生活。曹操引领扶持下涌现出的建安七子的群体，汉魏时期的民风民俗等等。这栋建筑一共有3层，现在我去2层看一下。
这就是二城，这里陈列的是建安七子的画像。这是三层，介绍的是汉魏时期的民风民俗。在赋诗楼的右边设置了六块仿古竹简，上面记录了建安时期曹昭三父子30余首诗歌的仿古巨幅竹刻诗碑。这边是水泥做的编钟，还可以动。就是藏兵洞，据说是曹操藏兵藏武器的地方，现在下去看一下。传说曹操曾在许昌挖了长22.5公里的藏兵洞，传得神乎其神，有理有据。小心台阶，注意安全。小心台。这些史料和民间传说是相吻合的，但可惜的是，至今仍未得到证实。据说，早年在许昌县桂村乡余寨村红树窖内，也有村民发现了地道，但是经过专家数次实地查看，是不是当年曹操的藏兵洞一事，至今仍在考证当中。现在来到了这个曹丞相府的藏兵洞，则是景区相关人员依据史料记载，再结合当时的情形而建造的，其构造全部为砖结构，地下通道为1米多宽、2米多高。哦，这是弓箭，还有大刀。这是粮食。这是厨房。我是甲方。前方有积水，请注意脚下安全。我吓我一跳。前方有积水，请注意脚下安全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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前方有积水。这边还能过去，不过去。里面挺黑的，然后也很凉快，但是感觉有点恐怖。里面就上去了，还挺大的，里面挺凉快。
拍到这里，这个景点也就转完了，这个视频就拍到这里，谢谢观看，再见。